是在普吉岛的时候，所以外岛医疗更差。我是在普吉岛，很惨。然后那时候我当时的男友就在普吉岛都要骑机车，然后我们就一起去租机车，然后那个机车店就是都那种什么二十五啊五十那种小车，他就硬要耍帅，看到旁边有一台挡车，他就问老板说那台可不可以租，老板说那台很旧了，没有在租，他就说我不要骑那一台，然后我们就真的租了那一台。然后呢，刚好当天晚上我们去看完秀，下雨了，然后他就很想要赶快回家，于是他就骑得有一点点快，结果就有一台车刚好要换道的时候，他吓一跳，他就抖了一下，就真的打滑就飞出去，我们两个就这样倒下，然后一直往前。脸有在地上磨吗？我整个右侧还好，我戴全罩的安全帽，真的幸好。好险哎！但是因为我被压在下面，就是他等于身我抱着他，所以我是这一侧全部在地上一直磨，我就感觉好久，然后我就有痛感吗？当时还是说吓到已经没有痛感 ？Oh my god！ 我觉得那一瞬间没办法感觉吧，就是一直磨，然后觉得好久，然后觉得身体很热。这是哪里？这是手臂，就是对不对？全部都就每一个关节的部分就都烂掉，然后这样一路滑到真的停下来的时候，我才发觉哇，我们真的出车祸了。好，旁边有路人就忙报警了，然后警察来，然后来了之后就是也就把我们直接叫救护车送走。那我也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我们就到那个医院的时候，我吓到，那个医院超级可怕，是那种很昏暗、很老旧，就是灯很暗很暗。然后就是一个急诊室，然后我被送进去，全程也是就是躺在担架上进去，然后那个医生就在我躺着的时候，他就拿出很大块的纱布，然后就用很多的食盐水就开始刷我的伤口。Oh my god！ 就那种大块的，应该要冲的吗？没有，他就说那就是所谓的清创，里面有，他就说里面有石头，就是清创，那个路就是烂的路，好痛，就这样刷一直刷，我就真的眼泪一直流，我想说为什么呀？也没有给你打个止痛针吗？没有，完全没有，而且根本无法沟通。然后我就哭，然后跟医生说：“求求你 ，no stitching， no stitching。”我就很怕他帮我缝。然后你知道他最后跟我说：“你已经肉跟皮都没了，你根本没办法缝。”哦，因为我跟的关节处就是你要人工皮，膝盖跟手的手腕这里是真的是一个这样峡谷一样，你看得到里面白白的东西。Oh my god！搞不清楚状况，还说不要缝，不要缝。我最多看到骨头飞出来的画面，没有飞出来，就白白的，就是已经伤到可以看到。白的是脂肪吧，不是骨头吧？清完之后没有，这里没有东西，其实这边就是骨头。那这里就是有一个骨头嘛。所以后来他其实他也不能帮我做任何事情，他也是只能就是全部帮我固定起来，包起来，就全部包起来。然后也没有喷酒，没有喷酒，然后你会痛死，好不好？这已经见最后就要结账的时候也超莫名其妙，我们就想说好要结账了，然后那个警察就来叫我们过去结账，没有，其实没有到很贵很贵，对，没有很贵，就几千块。但问题是刚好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发现我们钱包在。就是车祸时候飞走，被偷走了，所以我们身上没有钱。妈，你真的，钱包全没了，然后我只能从口袋这样杀出一点点零钱，然后我就发现我可能只有几百块，然后怎么办？然后最后还好那个警察人超好，他说他帮我出掉，哎，我超意外，帮你一个人，没有帮你男友，所以他就带着小小离开医院。蛮可爱的，所以小可你是受什么伤？我其实不是在我自己，是我的小孩，所以我觉得出国有一种就是小朋友生病真的是你多希望自己都是我来好了。然后小朋友，尤其是我们是第一次带着小朋友到冲绳，然后我们已经要登机了，准备登机前走那个长廊，然后我们家老大就脸色一阵青一阵白，早上他就说妈妈肚子不舒服，然后我们就觉得啊，可能就是想上厕所，我们家老大常常有这个状况，然后他就突然之间就扶着那个栏杆，然后就这样，啪，就是要上吊滑师吗？你是嘴巴就扶着他就新加坡的那个，然后我就是鱼尾狮，因为我跟你说我根本没看到，我是听到声音，就听到这样啪的声音，是大法师，然后就全部都吐光之后。
然后我就看着他，然后我老公他头有没有360度转？没有。然后我就看着他，然后我老公也看着我，我想说完了，现在要么就是我回台北，然后带着老大，不然就是我老公带他，我带另外两个小的去。然后结果我们就说哥哥你还好吗？然后哥哥就是脸已经完全惨白，然后扶栏杆说。让我去，他就说让我去，那你舍不得，因为他都已经说他可以了，然后我们就让他上飞机，然后哥哥就突然说他很饿，那爸爸就很舍不得吧，就说因为他可能吐光了，就想说帮他买一碗泡面，然后还吃泡面，那行吧？我跟你讲，因为他真的太饿，他想要喝点热汤，然后我们想说那就让他喝一点热汤，叫一碗泡面有热汤，然后就喝完之后就一直摇摇摇，因为也到冲绳也没有多久嘛。然后就已经哦，你已经知道飞机要下降了，要慢慢的下降了。然后哥哥又开始吐，有东西可以吐了。我跟你说，爸爸太聪明了，爸爸这时候说杯子呢，然后我说还没丢，拿来，然后杯子就哇原装全部再回去，有溢出来吗？对，没有没有没有，还好还好，就全部再回去。好，这只是开始，因为我们去五天，然后从第一天哥哥的不舒服。然后接下来第二天是我，我就开始，你也是大肥发吗？你是被感染？我没有吐这么严重，但是就是胃周周，然后也是会拉肚子，一直拉。然后到了最后两天是我们家两只小的，然后我们家两只小，因为去冲绳是自驾，然后我老公在开车。全程我都觉得一定会中，我们家五个一定会中，只是不知道下一个会轮到谁而已。倒数第二天我就问姐姐说你还好吗？然后姐姐就说我很 OK 啊。然后我就问后面我说那弟弟你还好吗？然后弟弟说我也还不。你说我真的就白开始要问，不是老三，老三，我想我早知道就不要问了，我为什么要问？然后我跟你说，就在他吐完之后哦，我回头看姐姐，我发现她的眼神不对，她说妈妈我有一点不。都是大量的吐吗？因为都吃完很多早餐，我终于知道什么叫做都还没有聊到阿贝哦，阿贝那时候已经没了。我那时候终于知道叫什么叫热腾腾的，因为你没有任何东西，只能我用手接，所以说我只能用手接，而且你很怕滴到就是吐的车子上面，因为对带一个只想说哎 ，Ubi 给一个人。那真的接的速度太快了，你只拿塑料袋给另外一个，你完全不知道另外一个就要来了，就是用手接。没有，你接了，然后沉了多久？沉很久，而且我跟你说，指缝要夹很紧。会低吧？指缝要夹。那你没有说拿车上或是？开车没有办法，开车户开窗户也不行啊，这样会飘出去吧？不行啊，就一直接着，一直接着，但至少身上还可以接啦，就是多多少少那个水分还办法，还有办法给你吸匀一点点。但就是到了下车之后，它就还好。你指缝是窄的人哈，我没有想到我指缝可以有那么大的力量。那你真的是很守财哈。像我每次那个洗米啊，然后倒水的时候，我都很享受最后那个。你知道还有一几滴水，然后你手要夹很紧，因为那米会掉出来。对，然后可是你又要开一咪咪让水这样滴下去，但是哎，然后因为米要下去的时候，我就赶快关注，所以我可以很擅长的控制我的那个指缝。不要许这种愿，所以我会有。如果是我的话，我可以表现得很好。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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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说你很会拿吐的，不要不要不要！到最后一天，反正我们就去海洋公园，在海洋公园的最后，我们要逛那个礼品店的时候。两只小的表情又不太对了，然后我就赶快推带他们到残障厕所里面，把他们抱出来，因为比较大间。我抱了一只，还没抱到一半，他已经在吐了。后面那一只就这样，就是一直在前面吐，一直在旁边吐。然后那一台娃娃车也没办法带回来，就整台都放在冲绳的那个海洋公园。但是真的，我觉得就是无所谓。如果说是什么出游啊，或者是真的在台湾，其实也好。我们最怕就是突然之间的不舒服。可是真的很多不舒服都还有马上立即性的药品可以医，无论是女生的经期啦，然后胃痛啊、头痛其实都可以。因为上一次的教训之后，我现在就一定让我们家小朋友。每天都吃益生菌，训练你的肠胃变健康。对，训练肠胃变健康。但是我也后来听到，就是像我身边有很多女生的朋友，他们是像无论是外景工作的，那他们或是紧张压力大，他们出门是没办法上厕所。他们只要出门五天，对，就是可以存五天的量，然后回来再。我就是啊，我去美国一定大不出便，不知道为什么。可是这件事情会影响到，其实我觉得不是说就是
好不好看，或是长痘子什么的，其实心情会很不好，对，心情也不好，而且因为你会觉得肚肚的，然后吃什么好吃的也吃不进去，对。然后我那时候就问到了一个我也是爱吃美食的一个旅游达人，然后他就跟我讲说，我推荐你吃一个益生菌，然后这个益生菌是四合一的益生菌，我吃过那么多益生菌，我没听过四合一的。然后我想说今天带来，如果大家以后都有去旅游的话，都可以带在身边吃吃看。好哎，就是这个四合一益生菌，然后大家可以拿起来看，就是你有发现到它非常大一包，对，它里面其实量就是6克，足足比一般我们市面上面的大概多2到3倍，然后给足的量是300亿的益生菌的量。300亿的这个益生菌呢，它里面其实有专利的包埋技术，就是等于说我们在吃进去之后呢，不用担心这些菌株被破坏掉。里面还加了一个就是日本大厂的胶原蛋白，那这个胶原蛋白呢是给到了3000毫克，然后这个3000毫克的量呢是鱼型的胶原蛋白，也就是说一般来讲是我们人体所服的最高的一个剂量，就是最高的需求量，直接给满就直接给满，而且他直接就告诉你说是日本大厂，所以在吃的过程里面，其实它的复方就是可以对我们整个不顺其实都有改善之外呢，最重要的就是它对我们一些私密保养跟养颜美容都有帮助，就是在上面直接告诉你，益生菌可以有这么多功能。对，因为我刚才讲了嘛，就是它里面是跟日本大厂合作的这个胶原蛋白，然后除此之外，它里面还加了女生其实都很知道的，就是蔓越莓，还有一个专利的叫做 STP4。那这个其实也是让我们可以有好气色，然后可以变得更好看。所以其实从里到外，我都觉得不是只有在吃，好像只有不顺啊，或是好像只有否小孩，反而是否女生。我觉得大家如果想要一次吃到这么多的话，其实我可能要东买一个西买一个，但是它一包其实就可以完全的涵盖这些了。而且很好吃哎，就它有一个奶香味。对，它有个奶香味，其实淡淡的蔓越莓的味道，有蔓越莓味道。其实它现在就是你们可以这样直接打开吃，我觉得很方便，因为就是放在包包里面嘛。如果我们有时候出国啊或干嘛的话，它也不用冰，所以很方便。那我最近发现一个很棒的吃法，就是可以把它倒到无糖红茶里面去，然后它就会变成奶茶。真的？对，它就变成奶茶。而且无糖红茶，因为现在大家可能都会有健康的意识，所以就觉得我要吃的干净一点，清淡一点点，但是就不要太多的负担，所以加进去这个就没有过多的一些负担在里面。那给身体吃的，因为给小朋友嘛，所以我自己基本上还是蛮在乎就是它的来源呐。那它全部都是 MIT 专利的，所以台湾制造，然后再来就是它没有多加任何化学的添加物，所以其实给小朋友吃、给大人吃，甚至长辈吃，其实都有很有感。然后我自己的话是我早上空腹一包就够了。如果说你真的是极度严重的，可能5-6天才一次的话，你可以在睡前或者是傍晚的饭前再补充一包，就这样子吃。那我自己是这一盒吃完这样一个月一整个月，它是40包，一整个月吃完多一点点的时候，我自己就超级有感觉。什么感觉？刚才小玉还说你都没有在吃饭，我其实有吃饭，只是因为变那么瘦。我的就是因为我出来东西很多，都没有少腹。平啊，出来就很多，吃多少就大多少，而且我的食物一定是隔天都看得见的，都是一条一条这样子。有会不会有这么长一条？我不太清楚，但基本上都是顺顺的。而且重点是因为它给的是酵素，然后跟里面有加的后生元。那其实，在益生菌来讲啊，很多人都会说，那我吃益生菌就好。但是其实后生元其实很重要，因为后生元是帮益生菌开 turbo， 所以基本上吃这一包等于大概抵人家的3-4包的量。对对，所以我觉得每一个人蛮方便的，对，每天早上其实都可以来一包。那最后马导有没有什么，如果我们近期要出去玩啊，要特别注意的事情，最后提醒大家。第一个还是提醒要保险，第二个呢，常备药品其实自己要准备好，因为有时候在国外哈买药并不是那么方便，是啊，真的没办法。你不是说你们忘了带安眠药，然后还产生幻觉？那是我导游的朋友啊，老婆，因为她平常都吃安眠药吃习惯了，然后结果出国去玩的时候没带，然后睡不着的时候呢，只好去看医生。医生说：“哇，你吃这么重，他不敢开给你，所以只开了助眠剂。吃了之后没有效果，所以呢晚上睡不着，这个精神状况不好，情况之下还梦见阿飘。好，所以后来还是什么，我们讲说叫救护车送到医院去。所以发现其实还是要什么，自己平常的药要带足，不管胃药、安眠药，甚至一些慢性疾病的药。更重要，如果真的当时碰到意外，还有包括一些疾病，
最主要还是要送医院，千万不要找导游看了、啊，导游也不会给你药吃。你不是会开刀吗？哎，不会。父母也不是你开的吗？那次不是不是不是，就是赶快送到医院。对啊，旅途平安最重要，健康回家哦。谢谢。嘴软的太感谢。订阅小姐不息地，记得开启小铃铛哦。